00后小夫妻在大学食堂承包档口 vlog。给我端一下吧，我不爱吃。我给你留了100呀。我不来吃，我来煮。煮的鸡蛋拿点儿。你让我有心跳，哎呦，我有什么办法也叫你神魂颠倒。你的眼睛在笑，我望着就动了，毒药就快要受不了。你的声音在绕，还带自动循环特效，有没有暂停键？妈妈太小气了吧？我咋笑起来哟？你又不说请天假。谁要给你养的？上学天3天打鱼2天晒网的啊？好了，别烦了。我吃了饭就走。你天人小脾气怪大呀你啊？身后边，我和你要去闻闻新鲜的春天，感受阳光洒满肩上的夏天。抵达食堂来取下衣服，转身瞬间差点给老弟撞头。时间紧迫，每个人到这都是慌忙状态。我先来负责给小周这刚出锅的菜都摆放到2餐台上。先摆完回了啊，让他把肉捡回来，我再烧点汁儿，汁儿往上一浇，放3个小时吃。你卤好来了吧？好了，好。到地方一看，这小色泽都知道，也就是刚给他舀出锅，上旁边给找来了操作工具，按照肉片的形状全部都给他有序摆放好。肉片全都是这种肥瘦相间的程度，色泽诱人，肥而不腻，瘦而不柴。等会再来上点小料汁一浇，指定的费大米饭。小周专门嘱咐婆婆切的时候不要那么厚，我们这边校区女孩子占多数，肉片太厚的怕不太畅销。把子肉全部给夹出来完，小周给汤汁搬了过去，就用原汤来给收个汁吧。要拿哈？拿柜子里拿一边青菜小粉叶拿过来，现在这都成了他炖肉菜品的调味剂。他说它的用处可大了，不但能增加肉质的口感，还能提升味道的鲜美。咱也不懂这做饭，不知道他说的是不是真的。反正是我看这加工后的小料汁，往肉片上这么一浇，瞬间都被这道菜吸引的走不动道。刚给菜摆放好，就见小周急匆匆的来后面，婆婆以为是又给送错了货，谁知道是小周专门报的，打算开发新菜系，去后面取来手部后来蒸香，这给昨天大家为吃尽兴的粉蒸鸡铲出来。昨天他就给蒸了一盘，没坚持到大部队放学就都没了。主要他比较清淡，不吃辣的宝都能选择它。蒸的菜细无油无烟，吃起来也会更加健康些。给没铲完的先放进蒸箱里，省得等会给吹凉。糯米鸡，和把子，还有啥？哪个？这个。好。这个是把子肉，还是一的哈。其实这会噪声还好些，放原声的情况下，你们还能听到我说话。你们是不知道，那正中午啊，外面同学排着长队，小周灶台那呼呼炒着菜，所有的交流真的全部都得靠喊。一到中午受餐时刻，耳朵听力稍微差些，那都扛不住事。你那汁儿烧的怪好，你那个前面的把子肉没有了，你都准备那么少，我看你等会儿你用啥菜补？上爹嘛，有太灵了，一切鸡蛋我都当我得亏给他配菜的是他老娘，换个2人估计都得骂他。天天早午餐是一些品种的荤菜，到了正中午又换上了另一批，光给他备菜都得累趴下。这不把子肉没了，给搬下台，这京酱肉丝给上了场。前2年给上这道菜的时候，多少还有些配菜，现在只要他上台，那都是纯肉给搬上来。可别再说大学食堂好干了，一样的内卷严重。表弟这2天在这真的是给帮了不少忙，夹菜一把好手。这会也就才11点半，档口都排上了队，往常都是临近12点才上场，也不知道今是啥情况，不说了，闷头开干了。你这咋回事？我抢先来没看见，他脚一拐拐的。来齐了，
啊。也来的时候下楼梯，崴了脚脖子了。咦，你咋能弄铁的？这咋回事？前两天吃的才不带劲哦，这哪有纯过来的？大家行得很了的。今年农历那时候你不知道，感觉报到5吨斤的米给报上轰隆跑了。现在我感觉报5吨斤米的，这不是头年了。哎，好汉不提当年勇。